关注腾讯动漫 APP， 肩部作品更新中。霜满中庭月过楼，金樽玉烛对清酒。当年诚意虚伪了，不到天明未肯休。铁骨铮铮咽在眉峰之间，君子不及长下数十3000。纵横天与地，快意恩与怨，才不枉少年。这世界从来都瞬息万变，多少只脚缘起情感一念，心之陌路又不过转眼，回头难觅见。只是如尘，多少名利来纠缠，匆匆流星雨，或是浮现上云烟。与铁骨离身相伴，束手金钱，做万古第一人，笑傲这天地间。负着玉林丹，助我心意斗转，天下多英雄，记住我的纸上剑。修为天际境界，是将宏图大山，开万古最前头，代代永流传。剑谱不同于武技，一要记到剑诀，二要记到剑势。你呢，一也扫过去，莫说记住剑势动作，就算记住口诀都难啊！嘿嘿嘿，怕不是牛皮吹破，自暴自弃了哟！芊芊，进来。哎呀！铁狼剑第一式，哪个可能呢？太快了吧！我这上厕所裤子还没脱呢，那就悟了。修炼这种低频武技，虽说十拿9稳，但绝不会恁个神速，除非他先前就有修炼。他刚才的表现全是演出来的。第二式，铁浪剑第二式。当年我参悟第二式，足足耗费了5天，这家伙怎么做到的？开玩笑的吧？如此短的时间内领悟2式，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第3式，4、5、6、7、8。掌门的参悟速度比我快10倍不止，看来真的跟对人了。能这么快领悟，
这个吊儿郎当的掌门，灵根应该要比我高许多。李家主，一个96掌门，咋个可能如此神速，参悟出前8式呢？肯定早就提前修炼过了。就是，门派9流，演技1流，演得再好，只要施展不出第9式，仍会被揭穿。哼！哟，怎么停下了？演不下去了吧？这气息是剑境。我的天，这家伙竟然进入了剑境！古往今来，有多少剑道武者终其一生也未能有如此机缘呐！这家伙走了什么狗屎运呢？安静！私自进入剑境，乃求之不得的机缘，我要惊到他。老人家，你倒不是什么坏人，那接下来就麻烦你来鉴定下，我这是不是第9式了？这强度，毋庸置疑，绝对是5徒级别。李家主，这便是9式叠浪剑第9式，本座已经演化出了。好厉害啊！看来不是演的，是货真价实啊！好家伙，他还真有吹牛的资本啊！怎么可能？兔长老，刚才那一剑真是第9式？刚才那一剑的威力不弱于凡品武技，是货真价实的第9式，甚至更强啊！金掌门能够在短时间内演化出第9式，让老夫佩服万分呐！过奖了。在下还有个不情之请，我苍山派有一门心法，但参悟到第4层便再难增进，还望军掌门能给点建议噻。苍山派的长老，货真价实的武师强者，居然请教一名9流掌门。如果秃长老愿意将心法口诀说出来，本座倒可以试试。就是。问题不大，依照本座给的建议，回去修炼1、2个月，应该可以突破更高层次。哎呀，今日听军掌门一席话，醍醐灌顶啊！老头儿，我回去修炼了，改日再请军掌门来我苍山派摆龙门阵哈。慢走。这个兔长老怕不是个托。军掌门，在下也有武道上的难题。100里，不管问啥都是100里。你讲什么？哎呀，你首先要这样，然后要那样，最后再这样。哎呀，对啊，我怎么就不知道变通一下？多谢军掌门指点，在下先告辞了。啊，这个军掌门好厉害啊！看来铁骨派的新掌门有点东西啊。军掌门，我200两。为什么我的贵啊？哼，因为你没有头发还嘴碎。现在既可以赚钱，又可以把他们的武技心法学全，大赚血赚。下一个，军掌门，李某这里也有些难题，希望您帮忙指点指点。哼，可以，1000两。啊，这别人最多不过200两，为何我要1000两啊？军掌门，是把李某当冤大头吗？可以这么理解。
掌门，请念在弟子的份上，为父亲打个折扣吧。哦，是吗？李家主，令公子是我铁骨派的弟子了。军掌门武道见解惊人，李某愿将吾儿托付给铁骨派。哎呀，原来是二徒弟的家长啊！嘿，那就打个折，1两。1两？这是打了粉碎性骨折吧？原来如此，原来如此啊！听君一席话，吾儿交给军掌门，我就彻底放心了。警报！警报！洞悉制服 buff 效果还剩10秒，倒计时，10、9、